这是摩托车比赛史上最经典的一幕，雅马哈选手46罗西对本田选手93马奎斯，神来一腿导致本田选手93马奎斯失去这场比赛的名次机会。经常看摩托车赛事的都应该知道，雅马哈选手是一位传奇王者，罗西一位是天才赛车手马奎斯。赛场上缠斗也是最激烈的两位选手，论感情如兄弟。在2015的阿根廷站，两人发生第一次冲突，在缠斗时发生碰撞，马奎斯碰到了罗西的后轮，导致摔车。第二次在荷兰站，罗西借助马奎斯的碰撞偏离赛道，走了一条捷径的直刹内道，拿下冠军。不得不说，罗西的技术是真的赢。马来西亚站，也就是开头的那一幕，两人的巅峰对决进入白热化的节奏。这一行为，罗西被罚了最后一名发车，以此错失了自己争夺第10个年度总冠军的机会。不管谁对谁错，2015赛季以豪尔赫洛伦佐夺冠结束。时间来到了2018年，在阿根廷站，马奎斯在起弯处，由于速度过快，把罗西撞倒，又让两位的关系降至冰点。2019马奎斯以不要命的压倒性，再一次拿到年度总冠军。这时，罗西伸出手，祝贺他的胜利。两人终于在公开的场合达成和解。我想，对于错都不重要，最重要的是，我们见证了摩托车锦标赛最为精彩的缠斗。这些画面已成历史。当我们回首过往时，我们会想起，这就是我们机车党的热爱啊！